唱一段。明知我這種男孩子有好似林如此，但我會成為你最牽掛的一個女子，悄悄默默讓你猜想如何馴服我。若果親手抱住，或者不必如此。許多旁人說我不太明了，男孩子不受命令就是一種最壞名字，笑我這個沒辦法管束的野孩子，連沒有幸福都不介意。這張紙說我唱什麼？我想一下，木星人的吧，木星人吧，他最新的歌。媽媽說要快長大，媽媽說要快長大才能保護她，別帶走我的單純天真不好嗎？當我穿上西裝，還記得是否童話？媽媽說要快長大才能保護她，讓我能撐起這個家，讓她不牽掛。當個聽話的孩子，快點長大。